这本书之前只有国外才有，是英国 DK 专门给非英语母语人士编写的一本非常直观好记的词汇书。它最大的特点是把词汇图片化、场景化，特别适合那些不喜欢背单词、死记硬背记了又忘的朋友。不同于别的单词书，这本书非常有逻辑，它按照生活场景分类，比如这个主题是饮食，它就有饮品、容器、饮食相关形容词，比如辣的、浓的、脆的等等地道表达，还有动词类，比如吃、咀嚼、小口咬、大口喝等等，特别实用。每个大主题下面又细分很多小主题，比如家这个主题下又分为卧室、浴室、厨房、餐具等等。它就是一本英语版百科全书，大量丰富的图片，看图就能理解单词，非常直观好记，按照场景即学即用，是一本7岁到70岁都可以学的英语词典工具书，性价比非常高，还送全书外教音频跟读发音。想学好英语的戳左下角，好书手慢无。